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最近呢，好多人都在出2023年的总结视频啊，我自己呢也觉得我的2023年有一些很难忘的部分吧。今天呢就特别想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聊聊天儿。第一个我想分享的这件事情呢，它其实是有一点糟心的。我之前租的那个房子呢已经到期了，而且那个是只能租2年。那我就面临在今年2月份的时候就开始找新的房子，4月份、5月份的时候签了一个合同。就想要搬到一个公寓里边去。签合同的时候有专门在偏好这里写我需要一个1楼的房间，因为我有很多大的家具要搬进去。对方承诺会考虑，但不做保证，这个其实是可以理解的。6月1号搬进去之前，他给我们分配好了一个房子，我一看发现是他们的顶楼。去找他们交涉以后呢，对方最终愿意给我们调换到一个1楼的房间，但是价格上呢要有一定的上涨。我当时其实主要的一个诉求就是希望他在1楼，就同意了这个方案。旧合同应该是在下个月的6月1号要生效，我大概在5月31号收到了对方给我发的新合同。新合同就是那个4B 的房间。那我们之前的那个合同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就赶紧去公寓跟对方协商这件事情。对方一开始给我们的说法是，我们应该在早上的时候已经收到了他们取消旧合同的邮件。但是我们找了一下没有。对方的总管出来以后跟我们说，你们只要签了新合同，旧合同是自动作废。怎么可能？这肯定是一个雷。所以我当即就提出，可不可以在我们签新合同之前，你先帮我们出具一个什么证明，把这个旧合同终止掉，或者你在你的新合同里加上这么一个条款，就说我签了以后旧合同自动终止。总之我需要有这么一个书面的证明。对方拒绝了，并且拒绝以后还威胁我们说，如果在当天12点之前不签新合同，那明天早上旧合同会自动生效。我回到家其实是有点忐忑的，跟我老公2个人一合计以后吧，我就最终做出的决定是说，我不要冒任何违反法律的风险。第2天我们就去了这个公寓办公室，就来履行我们旧合同的义务，我们来拿钥匙了。对方拿出来的钥匙我们一看，这不是那个2B 的房间，我们都没有签新合同，你就把之前那个3楼的房间钥匙给我就可以了。没有想到玄幻的来了，公寓方告诉我们，你们的房间已经被租出去了。你在搞什么鬼？我们当时就跟对方就争辩起来，说那你这算是违反合同吧？没想到对方依然理直气壮，我当时就是要气死了。在我们离开公寓以后，对方给我们发了一封邮件，跟我们说，如果我们不在6月5号之前搬进去，他会把我们的这个旧合同里边这一笔算作债务卖给这边的债务公司。所以我们决定还是要找一个律师去帮我们看一下这里面的风险到底有多大。我们就在网上先找到了一个，约到了第2天见到我这个第一个律师的这个过程，我认为也是一个非常玄幻的过程。他讲话非常的慢，而且他一直在兜圈子，跟我的 case 完全没有关系。有好多次甚至是我跟我老公需要主动打断他，跟他指出现在我们合同里哪一个点是我认为对我们比较有利的。但是对方在看完以后呢，仍然是一副我们的责任更大的样子。最终呢，他给了我们一个解决方案，他说我试着给公寓方发一封律师函，看一看他们的态度是什么样的。大概跟他交谈了1个小时吧，我这个时候就觉得我可以终止这个谈话了，不是很信任他了，我一定要再找另外一个律师咨询一下。我当时只能抱着试一试的态度，在网上找到了一个看起来更加资深的律师。打电话的时候就已经是4点多了，我们跟他说可不可以在这个周末就给我们安排一次见面，然后律师最终竟然同意了我们的要求，答应我们在周6早上就在他们家附近的一个星巴克见面。那一刻其实还是觉得挺开心的吧，但是因为你被上一个律师好像就是吓唬了一下，其实心里边还是很忐忑的。我觉得整个事件的转折点其实就是发生在此时。跟对方交涉的这1周里边，我每天的心情其实都不是非常的好，整个人都有点蓬头垢面的。直到这一刻，我突然觉得我不能被这件事情就这样困住。在周5下午我们回家的时候，我们就去超市里边买了颗足球，然后跑到那个操场上去踢了一场。运动本身就可以让你有一种
种发泄的感觉啊。回家以后呢，我就把家里面收拾了一下，我自己呢又洗了一个澡，然后第二天早上我专门穿了一条我自己很喜欢的长裙，还化了一点淡妆，见了这个律师。他已经70多岁了，整个过程我都觉得他试图在让我放轻松，还帮我们在合同里边找出了更多对我们有利的内容。最后跟我们说这个 case 应该是不难的。听完对方的这些话以后，我真的是觉得我紧绷了1个星期的神经在那一刻突然有一种松懈。那一刻的情绪很复杂，一方面是觉得有人要帮你了，另一方面是觉得你被认可了。这个律师最后也跟我说了，说所谓的债，所谓的这个合同，它现在是有法律纠纷的，没有债务公司会去买这笔债的。但这个事情其实是没有我们预想的那么简单，就一封律师函就解决了。后面其实还来来回回了几个回合吧，事情暂时就告一段落了。从这整件事情里面啊，我觉得我有几个感悟。第一个就是要相信自己的直觉。我们其实在很早跟他看房子的时候，对方其实就已经出现过几次前后不一的情况了。最终真的是没有更合适的房子的时候，我心里边就是一直在劝自己，一直在 PUA 自己。事实证明，我没有相信我的直觉以后，我就被打脸了。然后第二次相信直觉，其实就是在对方要求我们签新合同，我们不签。第二个感悟，困难肯定是会经常有的，应该要让自己尽量把一些正面的东西拉回来，让你的状态也重新回到一个正轨里。很多东西可能都会向着有利于你的方向去进行了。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玄学吧，但是我真的有感受到这一点。第三点也是让我上了一课，就觉得异国他乡，我们真的不能怕麻烦，怂和怕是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你只能是说去坚持你认为对的事情，展现出你的态度。我相信不管是对我们个人啊，还是说对我们这个群体来说，一定都是更有帮助的。还有一个小插曲啊，我们2月份开始找新房子的时候，当时有看中过一处房子，其实就是我们现在住的这个房子，环境非常的安静，社区也挺好的，但是始终不知道到底是谁在出租它。直到6月份的时候，发生了公寓之间的一些冲突以后，我们竟然找到了这个房子的房东，就非常的巧合。而且上一任的住户呢是刚在5月底搬走，所以6月份呢我们真的是可以随时入住的。就突然觉得峰回路转，可能也是一个运气守恒定律。然后下面我要分享的其实是我对于过去1年我在身体健康方面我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决定。打呼噜好几种，然后有的人呢可能就是呼吸声比较重啊，就还好。还有一种，他打着打着他会突然停住，然后他就憋在那儿了。这个时候他其实就没有在正常呼吸的。别人睡8个小时，大脑是充足的8小时氧气供应的，你睡8小时，其中可能就有一部分的时间你都处于一种缺氧状态。很不幸，我老公就是属于后者。市面上呢其实是有一些简易的工具去改善这个问题的，像戴牙套。但是这个呢，在我们家是不奏效的，就非常的不舒服，所以我就想到，那不行就用呼吸机好了。去年年初的时候就决定说找一个睡眠方面的这种医生，2月份预约的，预约到了5月份，然后医生呢给我们开了一个检查，让我们去另外一个做睡眠检测的地方，约到了7月份还是8月份才做上。检查还是挺简单的，做完以后给他还回去，他会帮你分析里边的数据，其中最重要的2个，一个是血氧，然后一个就是睡觉过程中呼吸暂停的次数。一般来说，每小时5次以上就可以被诊断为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了。我老公是7次，而且医生告诉我们这个数值很有可能会被低估。拿到报告以后，马不停蹄的又预约了我们当时看的第一个医生，预约到了9月还是10月份，医生就说可以帮我们订购一台呼吸机。下了订单以后呢，又几经波折吧，然后我们终于在去年年底，也就是12月份的时候拿到了呼吸机。不用之前，他的血氧经常在晚上掉到80几，使用以后呢，每天晚上都在90以上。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困扰，或者你的伴侣有这方面的困扰的话，你可以考虑一下带他去做一下这方面的检查，真的不一定是胖的人才需要。第二个我想分享的就是我的订阅呢在 YouTube 上面过5万了。现在很多人都在尝试做自媒体，大家要有一个心理预期呢，就是可能会遇到一些负面评价。最开始的我
会有一种非常大的冲动想要去自证。我在回复完他以后呢，我还会把它截图下来放到我的帖子里边，意思其实就是解释给大家听，我不是这样想的。直到我看到一则留言啊，就是具体的我已经找不到那条留言，但是大概意思我有印象。他说，如果你总是把你的眼光集中在一些负面评价上面，那对我们这些原本喜欢你、认可你的人来说，是不是就很不公平？这个观点有说服到我。我有这些功夫，不如多回复几个大家的问题。有的时候可能还是会在一些负评下去留言，但是我就会很少再把它截图出来放到我的这个帖子里，尽量希望能传播我身上更有价值的东西给大家。新的一年呢，我也是希望可以做更多有价值的视频。翻了一下我2023年做的一些，里边呢有几期我自己是挺喜欢的，大家可以挑一些自己感兴趣的主题再去看一下。新的一年里呢，大家有什么希望我能再多投入我的时间精力去做的一些主题呢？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给我，我特别想听一听你在2023年有没有哪些新的感悟，都欢迎大家留言分享出来。如果觉得我今天的这期视频还比较有意思的话，请给我点个赞，感谢大家的支持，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